弟兄姐妹，主内平安。感谢主，我们再一次来到主的圣殿中，一同来敬拜神，也一同来学习神的真理和话语。那么今天我们继续来学习我们约翰福音系列，我们讲到了第十四章。上一次我们讲到耶稣在临死之前，临上十字架之前，他给所有的门徒留下了遗言，对不对？大家记不记得他的遗言是，你们要彼此相爱，当你们彼此相爱的时候，世人就认出你们是我的门徒了。那么耶稣不仅留下了遗言，在他临去世之前，他还留下了遗产。这个遗产是什么呢？遗产就是圣灵。所以今天呢，我们就要来讲到耶稣上十字架之前，他不仅为我们留下了遗言，也为我们留下了最宝贵的遗产，这个遗产就是圣灵。说到圣灵这个题目呢，真的是一个非常容易令人迷惑的一个题目。我记得我们教会有一个姊妹，她在我们教会呢受洗的。那么她受洗的时候呢，是点水礼，就是用那个 一小盆水点在她的头上。那么后来她找到我说，她说我觉得点水礼好像不是很隆重，我能不能重新受洗一下，我想要浸水礼，感觉的浸水礼是不是更正式一些。那么我就跟她讲到了洗礼的意义，劝她打消了这个念头，说你没有必要再重新受洗一次。最有意思的是呢，他就接受了，好不容易接受了，他又回国去了。回国之后，他就遇到了另外一个挑战，因为有人呢，他们弟兄姐妹们在中国的教会中一起聚会的时候呢，他们会互相比较，有人说我是点水礼，对不对？那么有人说我是浸水礼，那么有的人说我是在大海里洗礼，你是在浴缸里，他在游泳池里，就我是在大海里。对不起，我拿一下我的这个遥控器。那有比在大海里更厉害的是什么呢？有比在大海里更厉害的是，有人说我们是到以色列去，在约旦河里受的洗，是不是？所以这个姐妹一下子就觉得自己好像很丢脸，只是在洗脸盆里受的洗。可是还有一个更厉害的说，你们这些都不算，你们有没有受过圣灵的洗？哇，这一下子就把大家都镇住了。你们那个什么约旦河也好，大海也好，大家看这个大海，这是张牧师和张牧师他们最近一次在加州的大海的洗礼，看了真的是让人挺羡慕的，觉得我们这边一个小盆的洗礼，好像真的觉得他们那边好像是不是更有 power， 更有得救的确据。可是有一个人就说，这些通通不算，你没有受过圣灵的洗。哇，这一下就把大家都镇住了。于是这个姐妹就非常的迷惑，就来找我，因为她很担心自己错过了什么。她说我没有，是不是我在受了水的洗礼之后还要受圣灵的洗呢？其实不光她，我相信很多人都会有这种迷惑。我记得台湾的有一个很著名的牧师叫康来昌牧师，他自己讲到他的经历。康来昌牧师是一位神学家，在美国读了神学的博士，然后在台湾牧会，有非常忠实的一位神的仆人。连他自己也有这样的经历，他说什么呢？他说在信主之后呢，就像很多人一样，刚开始蒙恩得救之后充满喜乐平安，但是很快这个阶段过去之后呢，就感觉自己信得很累，是不是？感觉生活没有能力，也没有见证，也没有生命力，信的没有喜乐，感觉自己死气沉沉，感觉教会也死气沉沉，读起经来怎么没有力量。这会儿就怀疑我是不是错过了什么，我是不是少了一些什么东西。所以他就很渴慕圣灵，非常渴慕，我要过一个得胜的生活，可是我现在为什么信得这么累，又没有喜乐，又没有力量？是不是因为我真的缺了一步，我缺了圣灵的洗？这时候就听到人家讲，如果你要有第二次的得救，你要有被第二次的洗，这样你才能上焕发出圣灵真正的能力。所以他那个时候呢，他也出于非常渴慕，就想去得到传说中圣灵的洗。那么呢，他就
很谦卑哈，去拜访那些据称是有能力为人按手得到圣灵的那些人。他说他每次去拜访那些灵恩派的大牧师的时候，都会给他们带来既得意又沮丧的经历。得意是什么呢？就是那些灵恩派的牧师就会很高兴，你看你们福音派，你们就是信得死气沉沉，毫无活力，自动就归到我的面前来，要我为你按手，而这他们很得意。那么很沮丧的是什么呢？就是康莱昌牧师说，我这个人实在是愚笨得很，这个不管怎么摁手，摁啊，无数的人摁，使劲的摁，摁的头都要秃了，他方言就是讲不出来，自己就是倒不下去，圣灵的喜就是没有办法经历。所以他说他每一次都给这些为他按手的人带来巨大的沮丧。然后呢，他又听说历史上有一个非常著名的布道家叫芬尼，大家可能听说过。那么芬尼呢也是这样子的，他求神的圣灵的喜降到他的身上，因为他要过充满力量 powerful 的充满喜乐的那种得胜的生活。于是他说我要求圣灵的喜，但是呢他又很担心，他觉得他是一个大律师哈，这个芬尼是个很德高望重的人，社会上很有地位的人。他听说受了圣灵的洗的时候啊，这个你当场就会失态，就地打滚，或者口吐白沫，或者发出怪声。那么他又很害怕自己在众人面前失态，于是他就躲跑跑跑。有一天，先跑到山上去，觉得可能还是会有人看见，又跑跑跑，跑到山脚，跑到树林，跑到一个谁都不会看到的地方，然后他就跪下来祷告，他说：“神啊，求你赐给我圣灵的喜。”这个时候呢，神就有一句话放在他心里说：“你以圣灵为耻，圣灵怎么会降到你身上？”他有这样的一个意念在他心里，因为他觉得，你看我害怕被人看见我失态，所以我在求圣灵的圣灵的降临的时候还要跑到没有人看到的地方。那康牧师看了这个见证之后就觉得，哎呀，肯定我们就是这样子的，我们很爱面子，很不想失态，很怕丢脸，所以我一直都没有受到圣灵的喜。于是他就在神面前说， 我无所谓，神，我愿意，就算是你让我就地打滚，就算是你让我口吐白沫，就算是你让我在众人面前失态，只要你降下圣灵在我的身上，我都愿意。我读到他的这个见证之后，我觉得我也愿意，是不是？我们大家都愿意，我们渴求圣经中讲到的圣灵大大的充满。所以我们在刚刚信主的时候，我们都会在灵命软弱的时候，在信着感觉自己信得很累，没有喜乐，没有力量的时候，我们就会怀疑我们是不是缺了圣灵的喜，我们就会想要去追求圣灵。我在过去哈信主十几年的历程中间，真的像康牧师这样的心路历程我也有。我也很渴望圣洁，很渴望神的能力，很渴望神全然的来充满我。然后看到那些说方言的，看到那些能在神里边有神有美好的沟通，充满着激情，充满能力的弟兄姐妹，心中非常的渴慕，觉得他们怎么那么有祷告的能力，怎么有那么有传福音的激情，怎么和神有那么亲密的关系。所以呢，我也曾经去拜访那些在我看来和神的圣灵有更亲密沟通的人，包括在中国，包括韩国教会，包括在台湾，包括在美国，都曾经有过很多次这样的经历。那个时候我就和大家一样，我们心里完完全全是渴慕的，是开放的，是愿意接受圣灵的。所以呢，我记得有一次在台湾，那么就有一对夫妇哈，他们是台湾灵恩教会的非常著名的，可以说是台湾灵恩教会的大佬。他们非常热情，非常好，他们主动的来邀请我们到他们的教会。他们教会有一个很高的楼叫守望楼。那么呢，我就说我渴望被圣灵充满，我渴望得到圣灵。于是这个大佬呢就跟我讲，他说我可以教你说方言。我就说我愿意学，我愿意来学。说到方言这个事情也很有意思。以前呢，我一直以为方言是自动发生的，
我觉得他们突然就被圣灵感动，开始出口说出人所不懂的话。结果后来呢，在中国家庭教会，我碰到了一个姐妹，她在很多教会走来走去，非常有影响力。她第一次告诉我说，方言是教的，就像英语一样，你得学，是用来教的。这个就对我造成了一个很大的冲击。我想，咦，原来方言是教的。结果第二次呢，又遇到了台湾的这位林恩派的姐妹，她告诉我说我可以教你。那么我就说我敞开我的心胸，我愿意追求圣洁，追求圣灵，我来跟你学。我期待这也许是一个表征，当我学会了说方言的时候，神的能力，服侍神的能力，服侍弟兄姐妹的能力，从圣灵而来的爱的能力，或许可以降到我的身上。于是我就去学。但是最沮丧的事情是什么？康牧师也讲过他学方言的这个经历，他的经历是不管怎么教他就是学不会。而我的经历呢，比他更沮丧，是什么呢？是一教我就会了。所以这个为什么更沮丧呢？是因为他一教我立刻就会了。而且那个林恩派的那个老姐妹说，你讲得非常的好，她就鼓励我。那这一下就让我更加沮丧了。为什么？因为我以为说方言是圣灵充满的一个标记，当我开口说方言的时候，圣灵的喜乐平安大的能力就降在我身上。可是后来我发现我一下子就学会了，而且当我说的时候并没有什么特别的事情发在我身上。就像是我学西班牙语学了3个月，我就开始会说了，可是这个时候并没有对我的信仰，对我神，对我在神里边的服侍，对我和神的关系有任何的改变。所以这个事情呢就更加让我沮丧。那么说到讲方言呢，还有一个弟兄跟我讲过一个事情。那么这个弟兄呢也是非常渴慕过得胜的基督徒生活，所以他也去追求圣灵的降临，圣灵在他身上的能力。所以他呢有一次也去参加了一个灵恩的聚会。那么在这个聚会中呢，就是有说方言，圣经中说有说方言还有翻方言的，对吧？那个教会的弟兄姐妹真的是大有恩赐，就是每一个人站起来就开口说方言，就是发出舌音，或者是不断的重复哈利路亚，到最后成为一种完完全全的一种纯粹的音啊，无意识的音发出。那么最有意思的是，一个人站起来说哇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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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他他他他他他说了一堆，然后立刻旁边另外一个地方就站起来有一个弟兄就说，我来给他翻，他说的是什么什么意思，然后此起彼伏，非常令人惊叹。这个弟兄坐在那里呢就受到很大压力，因为他觉得他也应该说点什么，可是他真的什么也不会说，他就是说不出来方言。最后他实在受不了，他就站起来，轮到他了，他就站起来。这个弟兄是江西人哈，大家知道江西话是非常难懂的，曾经在那个老三战争，不是老是什么战争，对对对，对越南的战争中，中国的军方是用越南语作为，不是越南语，用江西话作为这个通讯密码的，就对方都没法翻译，就怎么样都没有逻辑，都这个研究不出来。我们中间应该有江西人，这个我不知道哈。那弟兄是江西人，他急了，他就站起来，他就用江西话背诵了一遍诗篇23，然后呢大家一听啊，这又是一种方言。结果他刚坐下立刻就站起来了一个人说，我来为他翻，翻的完全是跟他没有一点点关系，跟他说的没有一点点关系。所以这个弟兄在这次聚会中也受到了很大的打击，因为他发现这个翻方言至少在那一次的经历中也并不如他所想象的是被圣灵同感一灵，有人说方言有人翻方言。那么在这个对圣灵的追求过程中，像这样的经历哈有很多，这些是比较令人沮丧的，当然也有非常令人振奋的。比方说我们小组中有一位姐妹黄姐妹，大家知道她，她是柬埔寨华侨。黄姐妹就有一个这个说方言的经历。她是什么经历呢？圣经中讲到方言有几种，是不是？第一种出现的方言是完完全全是外语，当时使徒们被圣灵充满，他们立刻就开始说起别国的话，就像我们教会今天被圣灵充满，立刻白客就说起法语，
多多就说起西班牙语，然后这个高真就说起这个比方说是什么德语，我们每个人就说一种语言，然后就出去给那个国家的人传福音，让每个国家的人都可以听见。所以这是圣经中最早的方言。那么我们教会中的黄姐妹就经历了这样的一个见证，如果不是她亲口给我们讲，我们真的都不敢相信。黄姐妹说什么呢？她是华侨，她全家人都被柬埔寨红色高棉杀光，只有他一个人逃出来，所以他从小就非常痛恨柬埔寨人。那么他虽然小时候就跑到柬埔寨住在那里，但是他不会说柬埔寨文，一句都不会说，他只会讲中文。但是呢，到了美国来之后，当他信主得救之后，神却将关心柬埔寨人灵魂的这个负担放在他身上，要他去向柬埔寨人传福音。他说他们是我的杀父仇人，我怎么会要去给他们传福音？神就说你就是要去关心那些曾经杀害过你全家人的灵魂。于是呢，他说那我也不会说柬埔寨文，怎么样给他们传福音？奇妙的是，黄姐妹跟我们见证说，当他顺服在神的面前说我愿意去给他们传福音的时候，24个小时之内他就既会说柬埔寨文，又看得懂柬埔寨的圣经，又能唱柬埔寨的歌曲。他在我们小组做这个见证的时候，我们大家都非常的惊讶，因为我们是在美国的移民，是不是？这个能力太神奇了。如果有一天神能够让我们在24个小时之内就可以用英文讲道，就可以看得懂英文的每一个字，就可以明白英文像明白中文那种水平一样，那我们该何等的喜乐。可是神没有把这个恩赐给我们，却把这样一个奇妙的说方言的一个神迹行在了黄姐妹的身上。所以她现在每年出去向柬埔寨人传福音，翻开柬埔寨圣经就可以读，跟柬埔寨人说话。所以这是一个圣灵降临在人的身上，使人立刻开口说方言，一个非常美好的见证。那么包括这是一种说外语的方言，同时我刚才讲到的像那种单纯的舌音，单纯无意义的话音表达的方言也有美好的见证，并不都是像刚才我说的那个江西话那种乱来。真的有这样美好的见证是什么呢？是当人把理性全然降服在神的宝座之下的时候，他自然流露出来的赞美之音，有的时候确实就是我们所听不懂的方言。那这样的一种就是圣经中说的前面的一种方言是为了造就别人，对不对？造就那些语言不通的外邦人。那么后面这一种方言乃是为了造就自己。我也认识不少会讲方言灵恩派的弟兄姐妹，他们确实独在一室用方言祷告的时候，神的圣灵充满他们的心，这其中也有美好的见证。所以刚才呢，我讲到了这两方面，我这过去的一些年里经历的这些种种的故事，我相信我们每一个人都不陌生，我相信我们每一个人或多或少都有所耳闻，或者都有追求，或者到现在仍然在疑惑。所以这个就是我们今天要来讲的圣灵这个题目。圣灵这个题目非常的具有争议性，比方说除了我们刚才讲到圣灵的喜，对不对？圣灵的喜有时候我们听到的是灵浸，对吧？大家听过这个词。还有圣灵的印记是什么？有人说你有没有身上有圣灵的印记？还有圣灵的内住又是什么？圣灵的同在又是什么？圣灵的充满又是什么？更不用说我们大家听到圣灵浇灌，对不对？我们经常提到圣灵的能力、圣灵的恩赐，还有圣经中说圣灵的管教、圣灵的引导，还有试探圣灵是什么意思，还有圣灵的感动怎么样来区分，那么还有消灭圣灵的感动又是怎么回事，还有更可怕的，我们说亵渎圣灵、干犯圣灵，圣经中说你们所有的罪、一切的罪都可以被赦免，但是
亵渎圣灵的罪不能赦免，这个就把我们吓到了。我们有没有犯过亵渎圣灵的罪？是不是？那么还有欺哄圣灵又是怎么回事？所以仅仅从圣经中有这么多关于圣灵的话题，就引发了无数的争议，也引发了这个历史上包括教会历史上无处的纷争，更使我们教会的弟兄姐妹们在属灵的生命中常常陷入迷惑，常常道听途说，常常失去心里的平安和感动。但是感谢主，我们今天就恳求圣灵亲自的来带领我们一同来学习圣灵这个最具争议性的话题。那么既然这个话题这么具有争议性，那么我们有什么资格来这里谈论它呢？我们有资格，因为我们有一个凭据，这个凭据就是圣经。圣灵虽然有很多的争议性，但是我们大家一定要知道，谈论圣经的根基是圣灵的根基就是圣经。第一个原则就是圣灵是忠于圣经的。我们谈到圣灵，很多人谈的是什么？是个人的经历，对不对？我们遇到一个别人听到一个见证，每当有人告诉我们说圣灵在他身上的工作的时候，他一定告诉我们的是他个人经历，是他的是他听到过什么，是他经历过是什么，是他感受到是什么，是神在他身上做了什么。可是我们却要记住，圣灵一定是忠于圣经的。如果有任何圣灵的经历、圣灵的见证、圣灵的工作不符合圣经，那就是圣经中所说的话，你们不可什么灵都信，总要检查那灵是不是出于神。所以第一个原则就是圣灵是忠于圣经的，没有任何圣灵的工作是超越圣经之外的。有一个人说，你读圣经很好，但是圣经之外，神借着圣灵还给我有别的启示，还给我有别的看见，还给我有别的亮光，那我们就要来检查，就要来小心这灵是否出自于神。所以第一，圣灵绝不在圣经之外工作，而且圣灵的工作不会违背圣经，这是我们的最重要的第一个原则。第二个原则，圣灵是见证耶稣，对不对？很多人呢他们会听到一种似是而非的说法，就是说你信了耶稣还不够，你认罪悔改还不够，你还要得到圣灵。所以就像我们刚刚开头讲的，很多在灵命软弱遇到试探的时候的弟兄姐妹，就觉得我错过了什么东西，我是已经认罪悔改接受了耶稣，可是我是不是还需要圣灵的洗、圣灵的拯救、圣灵的再一次的祝福？不对，圣灵来到这个世界上最主要的作用就是见证耶稣。圣灵来到这里住在我们的心中，目的是为了让我们认识耶稣，目的是为了让我们见证耶稣基督是神的儿子。所以我们无论是怎样的经历、怎样的见识、遇到什么样的事情、看到什么样的神迹，如果这其中有否认耶稣基督是神的儿子、耶稣基督是真神的，那我们就又要小心来鉴别这灵是否是出自于神。所以圣灵一定是忠于圣经的，第二，圣灵一定是忠于耶稣基督的，不会出于和这两者之外，也不会和圣经和耶稣基督有不一样的事情。第三，圣灵使教会合一。我们看到这个图，这个图是什么呢？这个图呢是大家看的最下面 First Christian， 从第一个基督徒、从第一个教会直到今天基督教的各项分支一部分，这个还只是一部分，从最早的门徒一直到现在基督教的主要各大门派和分支。为什么会这样？主要的原因是因为人对神的无限性的理解是有限的，所以由于人不同的理解，在某些教义上的分歧会形成这么多的教派。特别是对于圣灵的认识，像今天由于对圣灵工作认识的不同，就分为两大派，对吧？福音派和灵恩派。那么灵恩派里边也分了很多派，那么福音派里边也分了很多派，
但是神却清晰地告诉我们，圣灵做的是合一的工作，圣灵从来不做分化的工作。如果圣灵的工作是教会分离，是弟兄姐妹们彼此攻击，那么这个一定是魔鬼撒旦的工作，来不是圣灵的工作。我记得我们教会、曾经经历过 一个事情、啊、就是有一个灵恩派的非常著名的牧师来大华府布道，对不对？我们教会立刻就分成了两派。为什么呢？一半的人就说一定要去听，另外一半的人都说绝对不可以去听。不知道大家可能在教会时间比较久的弟兄姐妹会记得这件事情，当时就起了很大的纷争。但是我们张牧师非常有智慧、啊、非常有智慧的最后解决了这个纷争，不仅解决了这个纷争，还使两派的弟兄姐妹们更加的合一。所以圣灵，有关于对圣灵的认识非常容易引起教会的纷争，非常容易引起弟兄姐妹们之间的误会，不合一，不同心。所以我们在看待圣灵的工作的时候，一定要记住，圣灵是使教会合一的，凡是使教会分裂，使弟兄姊妹不合一的灵，我们就要来分辨它是否是来自于圣灵，因为圣灵永远只做合一的工作。那么最后一点，我们谈论圣灵的根基，除了圣经，除了耶稣基督，除了我们在主里合一的心智之外，更重要的是圣灵亲自的带领和帮助我们来学习他自己。所以今天我们就恳求，在这里我们弟兄姐妹们一同的祷告，恳求圣灵亲自的来带领我们忠于圣经，忠于耶稣基督，怀着合一的心一起来学习关于圣灵自己的真理。好，我们就来看今天的经文，我们请大家一同来读。我要求父，父就另外赐给你们一位保惠师，或叫训慰师，叫他永远与你们同在，就是真理的圣灵。他常与你们同在，也要在你们里面。他要将一切的事指教你们，并且叫你们想起我对你们所说的一句话。我留下平安给你们，我将我的平安赐给你们，你们心里不要忧愁，也不要短怯。所以我们不要忧愁，也不要短怯。现在的教会呢，有经常会有两种极端。一种极端是特别爱讲圣灵，什么事情都要讲圣灵，一定要讲圣灵，是不是？还有一个极端呢，就是有的教会特别怕讲圣灵，最好不要讲圣灵，这个太容易引起争议，太容易引起教会的分裂。这两个极端都不对的。所以我们忠于圣经，忠于耶稣基督，怀着合一的心，我们在圣灵的带领之下亲自的来学习圣灵。就好比这个世界上有很多假钞，对不对？我记得以前我曾经学过怎么样分辨这个假钞。当时呢，那个学的那个老师跟我们讲，那个是人民币哈，人民币的假钞有很多版本啊，有台湾印的呀，泰国印的呀，什么东南亚哪个国家印的呀，那么每个版本都有什么特点呢？后来我发现这些没有用，因为你刚刚学完了这三个版本，又出了新的版本。那么分辨假钞的唯一办法是什么？就是你认识真钞，是不是？你用手一摸，知道这个是真钞，那么其他管它什么版本的，它都是假钞。所以当你对真钞非常熟悉的时候，什么版本的假钞都立刻显出它的原型。所以我们学习圣灵也是这样。弟兄姐妹可能觉得灵恩派有那么多的派别，那么刚才你讲到方言也有真也有假，是不是？那个圣灵充满，圣灵的境有各种各样的说法，那么我到底该如何判断呢？你不需要去详细的了解每一种学说的他们到底是什么渊源，他们到底有什么优缺点，他们在历史上有什么样的见证。你只需要知道真钞是什么，就是圣经中耶稣基督关于圣灵是如何教导的。当你知道真钞是什么的时候，假钞在你的面前，它假在哪里，他错在哪里，一目了然。所以我们就今天就看圣经中约翰福音十四章，这是耶稣基督第一次对门徒讲到，我即将离开你们，但是我去是对你们有益处。为什么呢？我去之后，我就去请求父赐圣灵给你们。那么圣灵是谁？
他来干什么，我们又如何得到他，这就是我们今天要讲的。我们今天会讲三个问题，我们会用一段时间哈，我准备用接下来好几次的这个讲到的这个机会来和大家一同学习圣灵这样一个很大的题目。那么学习的内容呢，就包括我刚才跟大家讲到的什么是圣灵的喜，什么是圣灵的充满，什么是圣灵的感动，什么是亵渎圣灵，什么是圣灵的恩赐，什么是圣灵的能力，这样很多的一个题目。那么会花一段时间来系统的一同来学习圣经中关于圣灵的真理。那么今天我们是讲第一次，今天我们讲圣灵是什么，圣灵做什么，我们如何得到圣灵。我们先看圣灵是什么，如果用一个非常简单的回答，就是圣灵就是神。我们大家一般提到圣灵呢，常常会有一种感觉，就像刚才那个图片，圣灵是，我们看一下刚才那个图片哈，我们大家都感觉到圣灵像是一道光哈，或者一阵风，或者一个能力，或者一个东西。可是圣经中不是这样讲的，圣经中讲圣灵它就像一个人，但他其实不是一个人，他跟耶稣不一样。圣经中讲圣灵是有位格的，大家记得吧，这个词比较学术，位格在英文中叫 person， 就说圣灵他是有 person 的。那是什么意思呢，就说圣灵他好像一个人，他并不是一个东西。我们有时候会觉得圣灵是一道光，或者圣灵是一种能力，就像突然给你通上了电，其实不是。圣灵像天父，像耶稣基督一样，他是有 person， 他是有位格的。位格就说他好像是一个人，为什么呢？为什么他像人呢？因为圣灵中间，他圣经中有很多讲到，他绝不是一个东西或者一种力量，他是一个人。为什么呢？因为他会说话，对不对？大家记得圣经中说，圣灵像众教会所说的话，凡有耳的就应当听，对吧？这个出现过很多次。还有这个使徒行传中，那些门徒正在祷告的时候，圣灵说要为我分派巴拉巴和扫罗。你看圣灵不仅会说话，还会说特别具体的话，说巴拉巴和扫罗他们两个人要去做神召他们所做的工。所以圣灵会说话，这样的经文很多。那么圣灵会祷告，对不对？这个经文大家很熟悉，圣经中说况且我们的软弱有圣灵帮助，我们本来不晓得怎样祷告，只有圣灵亲自用说不出的叹息替我们祷告，对吧？圣灵也会做见证，是不是？那圣经中说圣灵来了，耶稣说圣灵来了就是要为我做见证。那么圣灵还可以引导人去做什么样的事情，会去发命令，会布置。 在这个使徒行传中，圣灵对腓力说你去靠近那辆车走，就那个太监坐的车。你看圣灵会说话，而且说非常具体的话，去说做非常具体的事情。圣灵会发命令，会禁止。使徒行传中圣灵说圣灵禁止他们在亚细亚讲道，对不对？圣灵不仅会发命令去引导人做事情，圣灵还像一个人一样，会不乐意，会生气，会禁止一个人做事情。圣灵会教导，对吧？这个约翰福音中说只等真理的圣灵来了，他要引导你们进入一切的真理，因为他不是凭自己说的，乃是把他听到的都说出来，并且把将来的事都告诉你们。所以你看圣灵不仅能听能说，还可以告诉人，这是只有人可以做的事情，没有一个东西会听会说还能告诉人。而且圣灵会差派，在教会中圣灵会做工。那使徒行传中说圣灵立你们做全情的监督，圣灵对那些服侍神的人说我立你们做这一群人的监督，你们就应当自己谨慎。好，圣灵，而且呢圣灵不会受骗，圣灵有辨别能力。像这个使徒行传中这个亚拿尼亚，他们大家都把卖房子的钱捐给教会的时候，这个亚拿尼亚他偷偷的留下一部分钱藏在自己的手里。所以这个时候彼得就说你为什么欺哄圣灵，对不对？那如果他是一个东西的话就不存在欺哄哈，就是说你为什么骗我呢，你为什么骗圣灵呢？
而且呢，圣灵有可能会受羞辱，对不对？那希伯来中说，这个见人践踏神的儿子，将他成圣的血当作平床，又亵渎施恩的圣灵。你想将来他要受到怎样的刑罚？就说明有的人他会亵渎圣灵。包括刚才我们大家所说的那句话，说人一切的罪都可以得到赦免，唯有亵渎圣灵的罪总不能得到赦免。所以圣灵他能受到亵渎，就像我们人一样，我们会受到别人的羞辱，我们会受到别人的打击，我们会受到别人的侮辱，圣灵也会。那么更重要的说，圣灵就像一个人，就是圣灵会担忧。大家记不记得圣经中说，不要让神的圣灵担忧。圣灵像我们的爸爸妈妈一样，他会忧心忡忡，他会想我们的事情，他会担心我们。所以从这种种都看来，圣灵他不是一个力量，也不是一个东西，他是一个位格。他像天父上帝，像耶稣基督一样，他是一个有感情有理智，能说话能做事，能和我们言语交流，和灵魂交流，情感交流的这样一个 person。 但是最重要的是他还是一个神啊。有很多人呢在讲到这个圣灵是一种力量，或者是一种这个一种力量或者是一个东西的时候呢，他们犯了一个最大的错误，就是他们低估了圣灵的地位。圣灵就是神本身。我相信现在大家说天父上帝是神没问题，对不对？耶稣基督是神也没问题。但是圣灵就是上帝本身，却有很多人有误解。很多人觉得圣灵是上帝的能力，圣灵是上帝发出来的一个什么东西，一个 power。 不是，圣灵就是上帝本身。所以我们就要提到三位一体的真神。关于这个三位一体呢，三位一体的神我们都听到了很多，但是我们也很少认真的去想它。但是三位一体是基督教中最重要的一个教义。为什么？什么叫重要呢？康牧师曾经说，重要的意思就是说，当我们对上帝三位一体的认识有所偏差的时候，就是异端。圣经中有很多的真理或者说教义，大家有不同的看法，没关系，不重要，将来有一天才知道到底神是什么意思，因为我们的认识能力有限。但是有一些重要的教义，就是说如果你对这个事情的认识有偏差，就是异端，很重要。即使你很虔诚，天天读经祷告，可是如果你不相信三位一体的独一真神，就是说你不相信圣父圣子圣灵都是神的话，你就是异端，你就会下地狱。所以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我们对圣灵的认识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大家看这个图哈，我在信主之前有一次上学的时候哈，没事干就去旁听这个宗教学的课程。那个时候呢，我是出于自己总想去了解一些更多的知识，那么我就无意中就撞到一个宗教学的教室里头去了。我一进去之后，我就看见墙上，不是黑板上，就画着这么一个图。然后刚好那个宗教学的老师，宗教学的教授，我不知道他信不信主啊，大学宗教学的教授，他就正在讲这个三位一体。我就坐在那儿听，我一看画的这个，大家先横着看，圣父不是圣子，圣子不是圣灵，圣灵不是圣父，看到没有？外边这个三角框，再往中间看，圣父是神，圣子是神，圣灵是神。我在那里就听了一个小时，迷迷糊糊的，反反复复就是这句话。当时我就糊涂了，当时我没有信主哈，我心想，哎呀，这个以前人家都说基督教比较容易，我看这个跟金刚经也差不多，这个让人很昏呐。这个反正不是也是你说的，是也是你的只要你信，不是也是是，是也是不是。当时呢，我就没有听懂，完全没有听懂。但是呢，当我信主之后，我是懂了吗？我不能说从人的理性来说我懂了，我完全的明白，可是这个对我已经不是问题了。我相信我们很多弟兄姐妹也是三位一体，我们不可能从人的理性和科学上来理解，但是它对我们完全已经不成为问题了。就像童贞女
生育。我们觉得他既然是神，他当然可以童贞女生育，至于他是怎么生的我们不能解释，但是因为他是神他就可以。所以三位一体也是这样，有很多人试图来解释哈，说举些例子来解释，说这个比方说这个水和冰和水蒸气，对不对？这个神是这个冰，耶稣是这个水，然后圣灵是这个水蒸气。错了，为什么错了呢？因为冰变成水的时候就没有冰了，水变成水蒸气的时候就没有水了，他们是一个变成另外一个。可是三位一体的神却绝不是说圣父变成了圣父，天父以前是天父，后来有一天变成了耶稣，有一天耶稣呢又变成了圣灵，不是这样子的。他们同时存在，他们在任何时候都同时存在。有的人说旧约的时候只有天父，错，旧约的时候就有耶稣基督，就有圣灵。大家记得创世纪的时候第一句话说什么？神的灵什么运行在水面。而且当时创造天地的时候神说什么？我们要按我们的形象来创造。所以这个三位一体从最早就有天父，就有耶稣基督，也就有圣灵。而且他们三个人虽然是三个人，但是又是同一个神，他们彼此之间却可以互相讲话，他们互相说话，我们怎么样啊，我们要来创造神。然后他们在差遣人的时候说，谁肯替我们去呢？我们说我肯，对不对？好像我们替的是一群神去，三位。他们称自己的时候一直都是复数，所以并不是说有一个上帝，他在不同的时空以不同的形式出现，一开始是天父，然后变成耶稣，然后后来又变成圣灵，不对。那么在耶稣的时候有没有天父？大家都知道有，是不是？因为耶稣向天父祷告。那耶稣的时候有没有圣灵呢？也有圣灵，圣灵降在耶稣的头上，圣灵引导耶稣去旷野40天，有圣灵。那么在圣灵的时候有没有天父和耶稣呢？也有，是不是？所以他们永远在一起，又似乎是分开的，他们永远都是唯一的真神，又似乎他们的分工有所不同。但是有很多人是觉得他们分工不同啊，上帝天父负责创造，耶稣负责救赎，圣灵负责成圣。其实这也是不对的，从某一个理解角度可以这样讲。但是创造的时候有没有圣灵？有没有耶稣？有的，是不是？那么耶稣在完成十字架救恩的时候有没有天父？有没有圣灵？也是有的，不是耶稣一个人做的。那么如今圣灵时代的时候有没有天父？有没有耶稣基督？都是有的。所以他们三个永远是在一起的工作。所以就像这个图讲的，那么你又不能把他们混为一团，那你说那就是一个神，他有 三面不同的属性，有三种不同的功能。不是，他们是分开的。圣父可以跟圣子说话，圣子可以求圣父不要做，不要让我去死，不要让我钉死在十字架上，可不可以求你把这杯拿走？可以跟他商量，可以来反对他，可以来顺服他。他们三个截然不同，彼此分开，但却是同一位神。我们没有三个神，我们也没有历史时期根据历史时期不同的神的三个形态，我们只有唯一的真神，但是却有三位一体的独一真神。所以呢，这个很重要，尤其是在圣灵身上。当我们不知道圣灵是神的时候，我们对圣灵的认识就失去了最基本的根基。所以今天我们不会很详细的来讲神学上的三位一体，但是却要大家知道圣父、圣子、圣灵他们都是神，而且是唯一的独一的真神。好，那我们现在知道了圣灵是神，那么圣灵耶稣说我现在要回到天父那里去了，但是我去了之后我会求天父把圣灵差遣来陪伴你们。就像圣经中刚才耶稣说的，我留下平安给你们。那些门徒就有点像孩子们，当自己的父亲要去世的时候，这些还没有长大成人的孩子们说，我们以后怎么活呀？耶稣说我会另外派一个这个训慰师来给你们，或者说派一个保姆，
他一个安慰、帮助、养育你们的人来，这个就是圣灵。而圣灵就是神，我会亲自的把神派来给你们。我们大家一定都非常羡慕活在耶稣时代的人，大家有没有这样想过？真的是非常羡慕他们，活在这个使徒时代的人，他们亲眼看见过耶稣，还能跟耶稣说话，还亲眼的见到了神，听到神的引导和帮助。那么我们生得很晚，对吧？我们出生的时候耶稣已经不在，所以我们羡慕那些耶稣曾经陪伴过他们的人，但是我们不用羡慕他们。为什么？因为他们只是一群很小的一群人，而且耶稣和他们在一起的时间和范围都很有限。可是今天耶稣跟我们每一个人在一起，随时随地的在一起，这个在一起的耶稣基督，这个在一起的神就是圣灵。我们来看一下，如果圣灵是神，圣灵来做什么？耶稣说，我留下平安给你们，我要求父派圣灵来和你们在一起。圣灵来做什么？我们大家平常提到圣灵来做什么，第一反应就是说方言、行神迹、医病、赶鬼，是不是？但是圣经中说圣灵来做什么？我们看，圣灵来做的第一件事情是指证世人的罪。圣经中说，圣灵来是要叫人为罪、为义、为审判，自己责备自己。所以圣灵来到这个世界上，他要做的第一件事情不是让我们行神迹，不是让我们说方言，是让我们认罪。所以每一位弟兄姐妹，当你被圣灵光照的时候，你承认自己是一个罪人，接受耶稣基督的救恩的时候，你就领受了圣灵，圣灵就在你身上做了他该做的工作，就是最重要的工作，就是指证世人的罪。我们给人传福音的时候，有的人怎么说都不信，无论怎样说都心都不软下来，我们就知道这不是我们的能力范围。因为让人认罪，唯有谁可以做？唯有圣灵可以做。我们可以说得非常好，非常感人，非常有理性，非常有道理，非常有逻辑，我们可以把它说得哑口无言，但是唯有圣灵可以使一个罪人承认自己是一个罪人，可以使一个人看见自己身在罪中毫无指望，可以让一个人看到自己的本相，从而匍匐在神的面前接受神的救恩。这是唯有圣灵能做的工作。所以圣灵来到世界上第一件事情是指证世人的罪，第二，只有圣灵可以使人重生、释放、更新。当圣灵来的时候，当人在圣灵的光照下承认自己罪的时候，圣灵可以在你的心中运行，使你接受救恩，从此得到重生。上两个星期我们教会有一位新来的姐妹，她就问我，她说我怎样可以得到重生。我说，当你接受耶稣基督为你的救主，当圣灵在你的心里使你认罪悔改接受耶稣的时候，圣灵就使你更新了，圣灵就使你释放了，你不再是罪的奴仆，你不再受到罪恶的捆绑，你已经变成了一个新造的人。所以这个是圣灵的工作，所以我们恳求圣灵在我们的心中来做这样的工。第三，圣灵可以赐下能力，对不对？喜乐是一种能力，服侍是一种能力，爱更是一种能力。这种能力都不是从人而来，天生再和善的人、再好的人，没有办法喜乐，没有办法感恩，没有办法服侍，没有办法奉献，没有办法爱，因为这能力只能来自于圣灵。所以我们若是想在我们的身上彰显神的荣耀，来见证神的能力，唯有靠着圣灵。第四，圣灵来做什么？圣灵来引导人明白真理和进入真理。我们常常求圣灵的能力是什么？圣灵能力是给我一祷告就应验，一按手就医治，一开口就发方言。我们求这些能力，可是我们忘了圣灵最重要的能力不是让我们行神迹，
不是让我们 大有异能，圣灵是让我们明白神的话。我们在没有信主的时候，我们读圣经怎么都读不懂啊，拿过来翻来看去看不懂。可是你发现你什么时候能看懂圣经，你什么时候觉得圣经中的每一句话都扎心，你什么时候翻开圣经觉得神说的就是你，什么时候？当圣灵在你的心中的时候。所以圣灵最重要的工作是使我们能够读懂圣经。我记得有一个姐妹，是我们的邻居，我们第一次带她来到教会中的时候，她以前她从中国刚来一年，她从来没有来过教会，从来没有听过赞美诗。那一天当我们的敬拜赞美团队在台上唱歌的时候，她就不停地流泪，她就说怎么回事，我一来你们一唱歌我就想哭。这个是什么？这个是圣经，这个是圣灵的能力。同样的歌，对不对？社会上有很多很煽情的歌，怎么都不会听，听不哭的，对吧？可能觉得听着挺好，但是不会哭。但是有很多人，包括我自己，我在信主的时候，有一个弟兄向我传福音，他给我唱一首赞美诗，他刚开口唱，他刚开口唱，他说：“耶和华是我的牧者，我必不致缺乏。”当时这首歌他刚开口唱这 一句，我的鼻子刷的就发酸，我的眼泪哗的就流下来。其实我根本就不知道他唱的是什么，因为对一个从来没听过福音的人来说，耶和华是我的牧者根本是听不懂的。但是这首歌第一句出的时候，我立刻就像一个备受委屈的孩子来到天父的面前，我的眼泪哗哗的就流下来，因为我的理性不明白，但是圣灵引导我进入到真理。我记得那个时候，那位弟兄给我传福音的时候，他送了我一本圣经，我们经常都会送人圣经，并且在圣经的扉页上写一些话，对不对？我们常常是想根据人的境况来写一些他能够理解的话，或者能够选示圣经很有科学、很有道理、很优美的话。但是那位弟兄他真的是一位忠实的仆人，当时他给我传福音的时候，我们正在度蜜月呢，在蜜月期间碰见他。换了我或者换了别人，我们肯定是写点这个圣经中、相爱的话，你出也平安，入也平安，对，保守你的儿女直到永永远远，让别人更难接受的话。可是这位弟兄就没有，他送的我那本圣经现在已经快20年，我一直留着。圣经的封面上写什么？扉页上写：只等真理的圣灵来了，他要引导你们进入一切的真理。就写这句话送给我，我当时一看，我说这什么呀，这文法都不通，什么叫引导你们进入一切的真理啊，完全不明白。但是这个弟兄就把这句话写在圣经的扉页上送给了我，而这句话就留在了我的心里。等到有一天圣灵光照我，使我认识到自己是一个罪人，而耶稣基督为我而死的时候，我就知道了，只等真理的圣灵来了，他要引导我进入一切的真理。不是我明白了我是一个罪人，不是我明白了耶稣为我而死，乃是圣灵抓起我，把我放进到的这个真理中间。所以我立刻就知道这句话是神的话，这句话有圣灵的工作在其中。所以我们在传福音的时候，我们不要去讨人的喜悦，想着或者我们试图来为神做证明，证明圣经挺有能力，证明圣经挺科学的。我记得那个时候在我们家里有一个慕道友，他是一位医，他第一次来，我们使劲求他，他再来。他是一个中西医博士，中医也是博士，西医也是博士。哇，遇到这样的人我们就肃然起敬，而且我们觉得这样的人信主了之后我们岂不蓬荜生辉。所以呢，我们就求他来求他来，结果有一天呢，求他来的时候他不来，有一天晚上我们正在查经的时候他突然就来了。当时我们正在查经，查什么呢？查立位记。立位记讲什么？什么能吃什么不能吃，什么洁净什么不洁净，对不对？正在那些非常繁琐的那些经文中间正在苦苦挣扎。这个时候他就突然进来了，当时我第一反应就是完了，因为他很可能这辈子就只来一次，对不对？那么他来的这一次刚好读到好像是最不科学的一段，
刚好读到好像我们觉得挺丢脸的一段，是不是？那么我们现在在查这个，那他对我们会有什么想法呢？他是医生，那么现在来查到什么什么有刺无鳞的能吃，无刺无鳞的不能吃，这简直是我们自己，那个时候我刚信主啊，真的是信心非常软弱，我觉得天哪天哪，我们现在是不是要改查啊？罗马书第八章，你所愿意的善你不做，你所不愿意的恶你倒做，或者说改查爱是恒久忍耐，是不是这样更高雅，更能彰显神荣耀的经文。结果那天有意思，他进来了之后，我们查经的弟兄正在带读利未记，什么能吃什么不能吃，什么洁净什么不洁净，然后他就坐在那儿等我们查完经之后，他说，我以前以为基督教都是迷信，我今天来了之后才重新审视圣经，圣经非常的有道理啊！这些说的什么东西是洁净，什么东西不是洁净的，从现代医学上来说是非常有道理的。当时我一听，我就天哪，这就是圣灵的工作，你知道吗？就像那位弟兄，他在我蜜月的时候给我传福音，一点没有讲说，爱如大水，如什么刻在你的心上怎么样，他就说只等真理的圣灵来了，他要引导你们进入一切的真理。大家知道王一牧师对吧，他的太太比他先信主，也是在我们教会信主，他太太呢也讲了一个很有意思的见证，说他怎么信主。他说这个他去查经的时候，也是突然去查经，偶然遇到那个查经在查什么呢？查耶稣的家谱。我天哪，又是让我们这些传福音的人是很头痛的啊！谁生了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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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整个晚上就在讲这个。那么第一次去的慕道友往那儿一坐，谁生了谁，谁生了谁，我们就觉得完了完了，这个人第二次不会来了。可是有意思的是，他就是因此信主的。我们觉得怎么可能？他给我做见证，他说我看到上帝讲到亚当生了谁谁谁谁谁谁谁，他说一代一代一生一生一生，今天就生到我了呀，这是何等美好的事情。我说我从来没有听到人查耶稣的家谱的时候查到了一种极其大的安全感。他说他以前一点安全感都没有，总觉得自己的生命毫无意义，就随生随随随随随随哈，今天就生到了我，这是何等美好的旨意。这一切是什么原因呢？不是我们带查经的原因，也不是我们传福音的功劳，乃是圣灵。就像圣灵的工作就是只等真理的圣灵来了，他要引导人明白一切的真理。就像是水哈，我们讲到说你给别人讲什么是水，什么是水，讲了半天都不明白，把它抓起来往水里边砰一放，这就是水。这不是我开玩笑的，大家知道那个海伦凯勒对不对，他又盲又瞎又聋，但是他怎么样学会第一个字的？他学会的第一个字就是 water。 他碰到的那个老师非常的爱他，那个老师就把他的手伸到水龙头底下，一边冲一边在他的手心写 water。 突然他就明白，这些点点画画就是留下来，我感受到这个 water。 所以真理的圣灵就是这样子的，我们怎么样能认识自己是罪人，我们怎样能接受耶稣的救恩，不是人的原因，乃是真理的圣灵有一天临到我们的身上，使我们进入那个真理。这个时候以前的那些问题都不成问题了。我在没信主的时候跟人家辩论，提出各种各样的问题，别人都不能回答。等有一天真理的圣灵进入到我心里，我痛哭流涕，明白自己是一个罪人，而耶稣为我而死。这个时候我回家去告诉于杰，于杰第一反应是他还没信主，他说那你以前提的那些问题的怎么解释呢？我说那些已经不成问题了。我依然没有答案，但是已经不成问题了。这个就是圣灵，因为他已经使我明白真理了。那么这个明白并不是说我现在可以解释童贞女怎么怀孕的了，而是说这已经不再是问题了，对我已经不需要答案了，不再是一个问题了。同时圣灵还要做的一个工作，保守信徒，约束邪恶。圣灵在我们的身上保守我们行走在神所喜悦的道路之上。刚才我们为这些孩子们祷告，我们作为父母的，我们深深的知道我们的能力有限，我们真的是不能为他们做很多，
我们竭尽我们的全力想为他们做很多，但是我们做的真的是很有限。有的人说你的孩子你只能为他做两件事，对不对？给他提供这个好的生活环境，给他提供好的教育。其实这两件我们也做不到，对吧？我们怎么给他提供好的生活条件？我们连保证他的食品安全都很难，对不对？我们怎么样给他提供好的教育？学校老师跟他讲什么我们都不知道，对不对？所以我们其实连这最基本的两条都做不到，但是我们唯有恳求圣灵来保守，无论是我们自己还是我们自己的孩子。因为只有圣灵可以保守信徒，只有圣灵可以斥责撒旦，可以约束邪恶。虽然这个世界上有很多的邪恶，有很多魔鬼撒旦的爪牙，有很多的邪灵，可是我们坚信，如果圣灵不同意，圣灵约束他们，他们在我们的身上，在我们的教会身上，在我们的孩子身上是一无所有。阿们。所以这是圣灵的工作。圣灵还有一个工作，就是为人代求，使人成圣。跟随耶稣基督的路是一个很艰难的路，就像我在前面讲的那些故事，我们有软弱的时候，我们觉得信得很累的时候，我们觉得很难有喜乐，或者我们觉得我们的教会死气沉沉的时候，我们不知道如何的祷告，我们对自己丧失了信心，可是我们却不害怕，因为圣灵亲自用说不出的叹息来为我们代求。我们自己不能够走这条成圣的道路，可是圣灵却可以使人成圣。所以这个就是圣灵的工作。所以我们看到这里，我们就不再去追求说方言、医病、赶鬼、行神迹，我们就已经知道圣灵在我们身上所做的工作，就是耶稣基督死在十字架上为我们所成就的工作。现在就进入到我今天要跟大家讲的事情，如何得到圣灵。一开始我讲到了，我们很害怕自己失去了什么，是不是？我们在信主点水礼也好，浸水礼之后，我们当我们的灵命软弱的时候，我们很害怕我们错过了什么，我们觉得我们是不是没有得到圣灵的喜？为什么我们不会说方言？为什么我们祷告很无力？为什么我们内心没有别人所说的那种狂喜和力量？我们就渴望得到他们所说的圣灵的喜。可是今天我们从圣经中却看到，我们不用去追求圣灵的喜，因为当我们被圣灵感动，承认耶稣基督为我们钉死在十字架上，当我们接受耶稣基督的救恩的那一刻，也就是圣灵的喜降临在我们身上的那一刻。我们有什么根据这样讲？根据很简单，还是圣经。我们看圣经中一共有七次讲到圣灵的喜这个词，我们来看一下哈。圣经中有七次明确的讲到圣灵的喜，第一次是什么呢？一二三四都一样哈。大家知道有四福音，对不对？前四次是四福音里头分别讲了一次，内容一模一样，是什么呢？马太福音中讲说，使徒约翰说，我是用水给你们施洗，叫你们悔改，但那在我以后的，他要用圣灵给你们施洗，记得这句话吧，这是马太讲的。然后马可福音中，马可又讲一次，马可说，耶稣说，有一本使徒不施洗约翰说，有一位在我以后的能力比我更大，我就是弯腰给他解鞋带也不配，我是用水给你们施洗，而他却要用圣灵给你们施洗，这是马可说的。第三，路加福音中间，路加说施洗约翰说，我是用水给你们施洗，但有一位能力比我更大的要来，他要用圣灵与火与你们施洗。第四句，第四次出现圣灵的洗，约翰福音，约翰说，使徒不那个施洗约翰说，这就是我曾说，有一位在我以后来的，反倒成了我以前的，如今我用水施洗，而你看到圣灵降下来落在谁的身上，谁就是用圣灵施洗的。我们先看圣经中讲到圣灵的喜中间的前四句话。
前四句话基本是一模一样。大家知道四福音是什么？是耶稣的四个门徒来讲耶稣的生平，对吧？举个例子哈，比方说我们教会有个弟兄啊，他去世了，去世了之后呢，分别有四位跟他比较熟的弟兄来写了四篇文章，纪念他生前做过的事情和说过的话。四福音就是这样子的，四福音就是有四位曾经跟随耶稣的门徒，他们在不同的时间、不同的地点，以不同的方面来写了耶稣生前经历的事情和说的话。大家要看到四福音中间有很多相同，因为既然大家，比方说大家这四个弟兄都来写了同一个人，一定有重复，是不是？一定有重复，因为那个弟兄是同一个弟兄，做了同样的事。所以我们看到这四福音中间这四个人都写了同样的一句话，就是施洗约翰曾经说，我是用水给你们施洗，但是将来耶稣基督来要用圣灵给你们施洗。这是圣经中头四次讲到圣灵的洗，同样的一句话，耶稣来要用圣灵给你们施洗。好，然后第五次，圣经中第五次出现这个圣灵的洗是使徒行传，还是同样的一句话，但是是耶稣自己说的。耶稣说什么？耶稣和他们聚集的时候就吩咐他们说，不要离开耶路撒冷，要等候父所应许的，就是你们听见我说的，约翰是用水施洗，但不多几日你们要受圣灵的洗。还是那句话，对不对？再一次的，前面那四个人分别讲了一次，耶稣本人又讲一次，说耶稣临走的时候，耶稣已经复活了，现在要升天的时候，对门徒说，你们都留在这儿不要走，因为再过几天你们要受圣灵的洗。这是第五次。第六次圣经中讲到这个圣灵的洗是谁说的呢？第六次在使徒行传中说，我一开讲，圣灵便降在你们身上，正如当初降在我们身上一样。我就想起主的话说，约翰是用水施洗，但你们要受圣灵的洗。第六次还是讲的耶稣说的话，耶稣说你们要受圣灵的洗。再看第七次，这是圣经中最后一次出现圣灵的洗，第七次的经文。好，第七次的经文，保罗说，我们不拘是犹太人，是希利尼人，是为奴的，是自主的，都从一位圣灵受了洗，成了一个身体。这是保罗说的。所以圣经中出现圣灵的洗就只有这七次。我们可以看到这七次前面有六次讲的都是说施洗约翰是用水给你们施洗，但是耶稣基督将来要用圣灵给你们施洗。前六次都是讲将来，而最后一次是保罗说已经发生了，我们所有的人都已经因着信耶稣基督为我们钉死在十字架，从圣灵受了洗。所以我们每一个重生的基督徒，在你重生的那一瞬间，你就已经受了圣灵的洗。大家看这句经文，彼得说，你们个人要悔改，奉耶稣基督的名受洗，叫你们的罪得赦，就必领受所赐的圣灵，就必领受所赐的圣灵。那么这个所赐的圣灵是什么时候降到你的身上的呢？是你要悔改，奉耶稣基督的名受洗，叫你的罪得赦的时候，就已经领受了圣灵。所以每一位重生得救的基督徒都已经经历了圣灵的洗，都有圣灵的内住。所以我们大家不要胆怯，不要害怕，不要以为自己失去了什么。你里边确信，如果你接受耶稣基督的救恩，如果你已经接受耶稣基督为你死在十字架上赦免了你的罪，你就已经领受了圣灵的洗。你不需要再去领受圣灵的洗，你不需要人按手在你的头上使你倒地，使你口出方言，使你可以行神迹赶鬼，你已经有圣灵的内住。换一句话说，耶稣的救恩和圣灵的洗就像一枚硬币的两面，你得到了这一面，就同时得到了另外一面。当你知道你接受了耶稣基督的救恩的时候，
你为什么能够知道你接受了耶稣基督的救恩？就是因为圣灵的降临在你的身上，使你可以接受耶稣基督的救恩。所以接受耶稣基督的死，接受耶稣基督的救恩，和受圣灵，和圣灵在你的身上，圣灵施洗也好，灵浸也好，是同时发生的。这个就是圣经中讲到圣灵美好的奥秘。这个就是我们因着不认识这个真理，常常失去信心，常常被各种样的传言，被各种样的诱惑，使我们失去了喜乐。大家说耶稣基督为我而死，每个人都知道，是不是？那么耶稣基督什么时候死的？历史上有没有准确时间？有，对不对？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断气的那一瞬间，一定是有准确时间的。那但是我们为什么每个人都可以说耶稣为我而死呢？你想，耶稣死的时候，假如说哈，我举个例子说，假如是公元39年12月25号，我乱讲的哈。假如耶稣确实在那个时间死了，对不对？而你出生在1980年1月1号，对不对？耶稣死的时候你都还没有出生，你怎么可以说耶稣是为你而死的？你可以说吗？你可以说，对不对？虽然那个时候你还没出生，但是耶稣死在十字架上，为你，为所有后来出生的，为将来世世代代的弟兄姐妹死了，就在那一刻死了。你无论是什么时候出生的，你无论是之后多少年代出生的，那一刻的死都与你有关，都包含你在内。所以耶稣死在十字架上是一瞬间发生的事情，却囊括了我们所有人为我们而死。同样的道理，圣灵降在门徒的身上，无旬节的时候圣灵降在门徒和教会，圣灵降下是一次性的。圣灵比方有可能是公元这个39年、几月几号降下，那个时候你不在，你不在马可楼，你不在门徒之间，你不在使徒之间，但是你可能是过了好几百年才出生，但是圣灵那一次降临，降在所有因信耶稣基督而得救的弟兄姐妹身上。所以这两件事情是一样的，对吧？耶稣死的时候你还没出生呢，但是耶稣是为你而死的。那么圣灵在五旬节降下的时候你也没出生，但是圣灵是为所有的门徒降临的，他一次降下永不收回，就像耶稣一次被钉死永远有效，圣灵一次降在圣徒的身上，所有的圣徒都已领受了圣灵。什么时候领受的？你可以说是在五旬节领受的，也可以说是在你信主得到赦免得到救恩的那一瞬间领受的。所以这就是我今天想跟大家讲的，弟兄姐妹们，我们不可妄自菲薄，我们要清楚地知道我们已经领受了圣灵的洗。当我们在圣灵的光照之下认罪悔改，接受耶稣基督为我们救主的时候，圣灵就降在我们的中间。每一位重生得救的基督徒都已经经历了圣灵的洗，都有圣灵的内住。这就是圣经中讲到圣灵的洗。好，我们看最后一页。所以我们要做的是感谢神，因为圣经中清楚地讲到，岂不知你们的身子就是圣灵的殿吗？这圣灵是从神而来，种在你们里头，住在你们里头的。我们就像一个家财万贯的富豪，我们又像一个家里有对你那么好那么好配偶的人，我们却像一个乞丐在外面祈求一点残羹冷炙，我们却像一个孤儿在外面寻找一点虚空的爱和安慰。我们以为我们没有得到圣灵，我们拼命地去求，我们进食，我们长跪不起，我们学习说方言，我们抹油按手，我们求圣灵，可是却不知道圣灵就像救恩一样，是因着我们的信心而得到的。对，耶稣基督怎么样为你而死的？因着你相信并接受，他就为你而死，他就赦免你的罪，他的死就与你有关。那么圣灵是如何为你施洗住在你里边的？因着你相信并接受。
所以无论是耶稣基督的救恩，无论是罪得赦免还是永生，无论是圣灵的喜还是圣灵的内住，都是因着信心而接受的。你相信，你接受，他就为你而死，他就赦免了你的罪，他就赐给你永生，他就住在你的里面，永永远远。所以哈利路亚，感谢主。这就是我今天要借着圣经中的经文来和大家分享的，我们已经有圣灵的内住，我们每一个人都是圣灵的殿。那么有一个问题来了，那有的弟兄姐妹就问，那我现在还需要求吗？那有什么区别呢？为什么有的人生命充满喜乐和力量，而有的人生命那么萎靡？包括我们自己，为什么在不同的时间段，有的时候感觉圣灵的力量很大，有的时候又完全听不到圣灵的声音？难道没有区别吗？我要告诉你的是，有区别，但这个区别不是圣灵的喜，这个区别就是另外一个我们要来学习的真理，叫圣灵的充满。下一次我们会来学习区别在哪里，圣灵充满又是什么。感谢主，我们一同来祷告。天父上帝，我们感谢赞美你。主，我们谢谢你，你今天让圣灵亲自的运行在我们中间，带领我们来学习关于圣灵的真理。主，我们感谢你，因着圣灵光照我们，使我们能够明白你为我们死在十字架上成就的救恩。在我们承认自己是罪人，并接受耶稣基督为我们死的那一瞬间，圣灵便为我们施洗，使我们成为你的儿女。主，我们何等感恩！我们虽是如此的软弱不配，但是我们的身子却是荣耀的。主啊，你将那何等的宝贝，就是圣灵，放在我们这样的瓦器之中，永不离开我们，因为这是你的应许，这也是你已经成就的事实。主，我们感谢赞美你，恳求你亲自的来帮助每一位信你的弟兄姐妹，知道他们自己的中间有圣灵的内住，知道他们是荣耀何等荣耀君尊的祭司，是属天的国民。主，我们感谢赞美你，奉主耶稣的名祷告，阿们。感谢主。